巧用一根白萝卜，轻松应对3种不同咳嗽。如果嗓子总是发痒，想咳嗽但没有痰，就是燥咳，可以试试白萝卜加1勺蜂蜜煮水喝，润燥止咳。如果咳嗽时有白痰，同时伴有鼻塞、流清鼻涕，那可能是风寒导致的寒咳，可以试试白萝卜加生姜煮水喝，祛风散寒，化痰止咳。如果咳嗽有黄痰，痰液粘稠，多半是风热犯肺或风寒化热导致的热咳，可以试试白萝卜加川贝煮水喝，清热润肺，化痰止咳。大家学会了吗？